奔跑吧第九期来到了浙江杭州，在这里跑男团们重返校园时代，开启一场社团大战。本期的文艺社社员张真源，既是可爱学弟，哎呀哎呀啊，我是真着急，又是腹黑学长，奥奇高言到底，完成了一场力量智慧的社团大战。牙刷主要是强者不抱怨环境。没忘记初次见你的眼睛，用大点儿。没忘记初次见你脸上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你的身影挥散不去。弹唱不用谱，就像晨哥撕名牌没我谱。李晨 out。 来吧来吧同学们，今天的竞赛我们可不能给文艺社丢脸啊，来来，天空一声巨响，文艺社闪亮登场，欢迎来到2024奔跑吧最强社团争霸赛，让我们有请文艺社、体育社的成员入场。哎，哇！呀嘿！狠话，狠话！我的天！文艺社最棒！文艺社最棒！文艺社最棒！欢迎欢迎！热烈欢迎，加油加油，好久没见到这么多人了，二一二一二一，杨婷婷，他们为什么在后面啊？不应该在前面吗？他们要从门里出来，直接这么走上去不行吗？也可以，要有点仪式感。哎妈呀，这玩意儿还是有点吓人，说实话。文社，请看题。啊！怎么了你今天？啊！张真源。蹦！蹦！开始了。只能说，只能说。说呀。说呀。好的。爆米花，哦，哇，那个，凯哥在旁边都急死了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再来一次，来来来来来来来，不再来一次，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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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别客气了，别客气了，这样。弟弟，等他们组上的时候你过来。吵的，你说个电影都行啊，吵的，吵的。继续啊，请出题。歌 F 四，三三，流星雨。哎。哎呀，这位置真烦！张真源都没有机会说话了。真正的惜字如金在这里。真源，你就承认吧，你就适合体育组。不行，你根本就不适合文艺，搞体育吧。我适合，再来一次。顶住晨哥，你们就是心理者。30秒计时开始。哎呀哎呀，翻墙上，泥鳅，抓住他，真源进攻进攻，攻防转换，白队进攻 ，K 队防守，救命啊救命啊，快进攻真源，进攻进攻进攻，铁哥你不太大了，快进攻啊，加油，这就是绝对的压制吗？
西林，快跑！西林，快跑！快跑！啊啊！三个人已经无力了。张真源 out。哇！再靠近一点点，就让你牵手；再勇敢一点点，我就跟你走。是不是有弯腰的说法？这个太新了，这个太新了。把它磨一磨，磨漏一点。哎，没，这好难。聊干嘛？哎妈呀，过就停。奇怪，做平板支撑是不是？不是，张哥你在颤抖。看得出来不？你能坚持十五分钟吗？好累啊。又闷又累，不行，而且形状也不对。这应该不会惹人了吧？这应该不会惹人了吧？你的草这么深啊？不能放过每一个长。这圈子盖不住我。哎，这个。哎，这种地方我都不想找了。哎，这种地方我都不想找了。这么难找吗？好难找啊！他溜的也太邪了吧！他溜的草，一个都没找着，我怎么找不到呢？我感觉时间要到了。奔跑吧第九期来到了浙江杭州，在这里跑男团们重返校园时代，开启一场社团大战。本期的文艺社社员张真源，既是可爱学弟，哎呀哎呀，我是真着急，又是腹黑学长，奥兹高言到底，完成了一场力量与智慧的社团大战。牙刷主要是强者不抱怨环境。没忘记初次见你的眼睛，大点儿。没忘记初次见你脸上迷人的眼睛，在我脑海里你的身影挥散不去。我弹唱不用谱，就像晨哥撕名牌没我虎。李晨 out。 来吧来吧，同学们，今天的竞赛我们可不能给文艺社丢脸啊！来来，天空一声巨响，文艺社闪亮登场。
欢迎来到2024奔跑吧最强社团争霸赛，让我们有请文艺社、体育社的成员入场。哎，哇，呀嘿，狠话狠话，我的天，文艺社最棒，文艺社最棒，文艺社最棒，欢迎欢迎。热烈欢迎，加油加油！好久没见到这么多人了。二一，二一。杨婷婷，他们为什么在后面啊？不应该在前面吗？他们要从门里出来，直接这么走上去不行吗？也可以，要有点仪式感。哎妈呀！这玩意儿还是有点吓人，说实话。文社，请看题。啊！怎么了你今天？啊！张真源。蹦。蹦。开始了。只能说，只能说。说呀。说呀。好的。哇，你怎么了？凯哥在旁边都急死了。来来来来来来来，再来一次。来来来来来来来。不再来一次。来，别客气了，别客气了，这是。弟弟，等他们组上的时候你过来。吵的，你说个电影都行啊，吵的。吵的。继续啊，请出题。歌 ，F 四。三三，流星雨。哎。哎呀，这位置真烦。张真源，张真源都没有机会说话了。真正的惜字如金在这里。真源，你就承认吧，你就适合体育组。我去，你根本就不适合文艺，搞体育吧。我适合，再来一次。顶住晨哥，你们就执行力强。30秒计时开始。哎呀妈呀！翻墙上，泥鳅，抓住他！真源进攻，进攻！攻防转换，白队进攻 ，J 队防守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快进攻，真源！进攻，进攻，进攻！铁哥，你太大了！快进攻啊！加油！这就是绝对的压制吗？西林，快跑！西林，快跑！快跑！啊！我操！张真源已经无力了。张真源 out。哇！再靠近一点点，就让你牵手；再勇敢一点点，我就跟你走。是不是有弯腰的说法？这个太新了，这个太新。把它磨一磨，磨漏一点。哎，没，这好难。聊干嘛？不行吧？哎呀，不行，奇怪。做平板支撑是不是？不是张真源，你在颤抖，看得出来不？你能坚持15分钟吗？好累啊，又闷又累，不行，而且形状也不对。这应该不会惹人了吧？这应该不会惹人了吧？你的草这么深吗？不能放过每一个角落。
圈子盖不住我。哎，这个。哎，这种地方我都想找了。哎，这种地方我都想找了。这么难找吗？好难找啊！他溜的也太邪乎了吧！他溜的，操！一个都没找着，我怎么找不到呢？我感觉时间要到了。书，知道是什么书吗？见到我们，让你们愿赌服输，愿赌服输。炸了，炸了，炸了，炸了！这个应该是土味情话来的。不不不，这是刚才酒店门口那个张真源的张真源的应援。真的假的？这小柯硬不硬？这小柯，还有还有，天空一声巨响，真源闪亮登场。捉迷藏，捉迷藏，百人捉迷藏。这个，那个，那个错了颜色。帽子不对，不对，颜色不对。啊啊啊！没拿对吗？帽子不对吗？你是这样，快快快快快，看错了。04年的，我大学一年级。张真源，你老了，张真源。张真源，完了。04年的。安口张，张真源叔叔，别提我了。安口张，这一期叫张真源长大了。这啥呀？这什么？哎呀，指压板。指压板。啊！啊！不管怎么样都得下来。是的。哇哦。来了，志和，志和，道同，皮冻，什么东西？皮冻就往猪那儿引呢。戒子，戒子，戒子，戒子。我觉得最着急的就是张真源，我是真着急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哎。说不能演，说说呀，那个，哎呀，哎呀，我是真着急，我老想用肢体把他手绑住，就爱唱跳这一段。洗，挠痒，头皮，头皮屑 ，yes， 头皮屑 ，yes， 哎呀，我真受不了了，我是女孩，头皮屑 ，yes， 哎呀，我真受不了了，我已经想好了。你想做什么？我是老调。蚊香。蚊香。滋啦滋啦，哇塞，你也开始了！开始啦滋啦，哇塞，你也开始了！开始演。滋啦滋啦，滋啦滋啦，他也开始演，你也开始了！开始演。这么爱唱跳。文艺生就这么爱演吗？滋啦滋啦是什么？这么爱唱跳？滋啦滋啦都出来了。出来了吗？出来了吗？蚊香，烧蚊香，大蚊香，小蚊香，电蚊香，电蚊香。哦哦，他说了，没事没事。我在他滋啦滋啦之前就想说出来了。不是吧？应该是我，还真跟我有点关系。
睛。精彩的地方来了。别唱跳啊！你说话呀。水里，哇！海鲜这两个字这么难吗？什么罐头？什么鱼罐头？什么鱼罐头？咸鱼罐头。咸鱼罐头。你们说，然后我来猜一下。好，来试一下。好，来。这么难形容吗？完了，我们队，你只能说一个字，卡住了，张震元疯了，啥？你说，肉，这王中，火腿肠。你怎么脑子那么好啊？基于你现在的表现，三次你都在上面啊！我们测出来了，真源先上。今天我该去唱一下你那首歌。你得唱一下《热辣滚烫》了，你是弹嗓。我弹唱不用谱，就像晨哥撕名牌没我谱。李晨 out， 你不准抢我的。我们合作抢他们的。喂，我们是一队的吗？春哥人真好，那你打我一下吧。我感觉这个车越来越挤了。那个，我控诉一下啊。来看看我这个椅子是合理的吗？这个太挤了，我真服了。这样拍吧，耶、yeah ！这玩意儿还是有点吓人，说实话。浩，你先蹦一下试一下。我先蹦一下。你感受一下。你直接这样跳下来，来，我们三二一一起跳。3、2、1。3、2、1。弟弟还是年轻了呀，被张真源叔叔骗了。张真源，你都当叔叔了。我已经学会了。3、2、1。我们派张真源描述。啊，我拒绝。三年之约已到。哇，你去那边描述去。真源，你就在坐在范丞丞和李晨中间描述。真源放低，他只会啊，不行。请出题。对着吹你。遮住他的耳朵。还在想吗？这叫谨慎，不然他就掉下去。来呀、啊。这么难吗，真源？你甚至已经慢到摇屁股，你说来啊。这什么、啊？这什么、啊？这是不笨干，卡住了。动了啊，动了，真源。我觉得我们应该赢。干什么？指我。困。睡觉。打呼，打呼噜。打呼噜指我干什么？啊！动作不行啊！哈哈！上学，班主任。我最爱我的班主任了。那我肯定想不出来。对啊。他们俩都没有任何参与感，我觉得。这样吧，我帮你答最后一个。不行了，没了。说摇 PD 不就好了？
相信大家对我们今晚的百人捉迷藏大赛已经迫不及待了。但是开始之前呢，先问一下文艺社好了，请问是什么原因让你们现在略逊了一筹呢？主要是强者不抱怨环境，所以说输赢都无所谓，前面的热身赛，心态很好。困了，想睡觉了。我找不到了，不行了。不着急，三十秒了，不用特别着急啊，振元，不用特别着急，好灵活啊！你怎么像个竞技的巨人？能不能走开？来吧，生哥，绕他，绕他，绕他！死他，死他，死他！注意时间啊！你们两个在迂回什么？哎呀！哎呀！注意时间啊！哎呦！我是进攻方，申哥，他不能死，他是防守。对啊，你不能死啊！我是跑的。双方攻守转换，请预设补位成员入场。补位 ，Ricky， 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他帮我贴一下，帮我贴一下。张元，只要你防住就行啊，你防住就行。耶！耶！劲儿大！哇！哇！坚持住，坚持住，坚持住，坚持住啊！坚持住！别给跑！转换，转换！我预设进攻，预设防守。死死死死死死死！
太强了，我的！ Yeah. 我的妈呀！像这撕名牌，我觉得越来越厉害了。请停胜五位，攻守转换，面对进攻，排队防守。快跑啊！快跑啊！快跑！快跑！你俩防住，防住就行。白鹿上来了，白鹿上来了。二打一，撕张真源，要不然完不了。张真源，程程去帮露露。防住，防住。露露，时代少年团。张真，哎呦我，哎呦我，你听。你留我保存实力，保存实力。没时间了。你可以过去撕，准备撕他了，准备撕白鹿，准备撕白鹿。攻守转换，上上上上上上上，快跑！快跑！抹脸了，宝贝，宝贝，哥让哥再活一局，哥镜头没要够呢，过来。现场版了，我猜是青鸟，一定有一首歌青鸟，因为我在酒店一直听到有人在唱，我说怎么半夜还有歌声，我听了一晚上。闻快快快说呀，志和道童，请出题。味儿，味儿。长沙，长沙臭豆腐，臭豆腐。Yeah! 艾迪、啊，鞋，周深，周深，个儿，店长，增高垫，耶、yeah!。我不是根据声歌想出来的，真的。你最好不是根据。我觉得顺序应该换一下。我说一字吧，会说的说俩字儿。我觉得你最会说了，那我就俩字说的。我争取我这儿就差不多了。一个字儿。哦啊，那个，滋。啊？滋。东北。烤串。串。烧烤。哇我想说淄博。下一个，下一个，下一个。哦。水。杭州。西湖。醋鱼。啊！醋鱼。哎呀。鸡。鸡。鸡脚辣。酸。酸辣鸡爪。快了，快了，快了。辣酸泡椒，泡椒，泡椒凤爪，对对对对对，泡椒凤爪，停停停停停。苗，对苗，成语，蛇，画龙点睛，
是哪儿？德少宫。少宫。耶！你得放一个击剑的在外边，你让你谁帮忙一下把它挡住。你这也太明显了，你不是送分吗？你在这儿，你们这儿太容易被发现了吧？这儿其实还行，你别说，哎呀妈呀，太脏了。但强者不抱怨环境，再抱怨抱怨吧。这个窗户待会儿可以关的吧？真的。然后我们这个外面有一个女孩子，然后一旦有人发现她，应该就不会再发现你。我觉得是聪明。欢迎来到我的躲藏现场，拼了！哎，这儿还有一个，请。那边还有人吗？这不应该再有，这再有这简直出神了，吓死我了！刚刚晨哥，吓死我了。